喜羊羊美羊羊懒羊羊沸羊羊慢羊羊软绵绵哼太郎灰太郎别看我只是一只羊绿草也为我变得更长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大雁也为我变得柔软别看我只是一只羊羊儿的聪明难以想象天最高心情一样奔放每天都追赶太阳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欣赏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是谁让狼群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在什么事情都爱开心笑容都会飞翔就算会晒得再热情它永远不会沮丧在所有天气永远叫你发下的力量虽然我只是羊喜羊羊美羊羊狼历新年农历12月30日阳历新年羊成为欢乐幸福的象征在这一年里不能受到任何人的伤害特别是狼阳历新年终于来了我们吃不到羊了要是能吃到那么大的羊该有多好啊想吃多少就有多少你说是吧老婆啊、哎、啊找到了全羊大餐做法还真复杂呀哎呦哎呦哎呦真是气死我了这么久了你捉到过羊吗啊那脾气好我们也不用在新年的晚上挨饿了那些羊实在是太狡猾了不是因为你笨羊年到了一整年我们都吃不到羊了你却一点都不着急就算急也是没用啊这世界真是不公平为什么我这么聪明而我的丈夫却是那么的笨呢为什么羊年到了狼就吃不到羊为什么就没有狼历新年呢对呀为什么没有狼历新年呢要是有我们狼还不是想吃多少羊就有多少羊嘛啊是不是我们的祖先忘了申请了还是我们不知道呢啊哎呀啊终于找到了一个下午我都在准备陷阱我觉得今天一定会抓到软绵绵可是怎么回事我都安装好了呀这是什么哎呦原来是场比赛动物王国耐力极限挑战赛前13位获胜的选手将依次成为每一个新年的吉祥物周而复始永不废止并受到大家的尊重和保护看来软绵绵也要参加呀这真是我武大郎扬名立万的好机会呀这次我看你软绵绵往哪儿跑
好了，大家静一静，比赛马上就要开始了。这是比赛线路，先是进行长跑，然后是游泳，最后是爬山，终点在山顶，中间没有休息。为了比赛的公平，请大家不要作弊，还有不能使用兴奋剂和交通工具，如果有最好现在交出来，否则它的后果将会最重要的规则请大家千万不要忘记，那就是参赛者之间彼此不能互相伤害，比如说看来大家表现还不错，记住千万不要违规，否则要受到严厉处罚啊。黄牌警告一次。好了，请大家到起跑线集合，大家准备好了吗？我就不信。我就不信我抓不到你。相比上一次的设计，这一回可以说是万无一失了。我看你软绵绵，怎么能逃脱我的天罗地网？天罗地网是我武大郎多年苦心研究的成果，采用模糊理念设计，集各种陷阱暗器于一身，无需任何燃料，纯物理结构，手动自动任选，使用起来简单方便，是您捕捉猎物的最佳选择，而且还很便宜呢。只有用最后一招了。
这是最后一次机会了，只要软绵绵一踏进陷阱。今天的冠军就是你。真是太完美了。哎，能不能给个面子呀？每次都不起作用，我也是费心费力的，总要让我成功一次吧。我宣布今天比赛胜出的13位幸运者是对不起，情况有些变化，出于比赛的公正，我宣布今天胜出比赛的12位幸运者是小老鼠、大黄牛。明明我是第一，为什么？因为你有严重的违规行为，所以取消你的比赛资格。胡说，我根本就没有。作为惩罚。作为惩罚，在阳历新年里，狼不能伤害羊。哎呀，真是可惜呀！王冠，我一定要吃到羊，就是今天。不可以的，老婆。我就要。不行啊，老婆婆，不可以呀、啊！哎呦！别看我只是一只羊，你早已为我变得更像，天空也为我变得更蓝，白云变得更柔软。有什么难题去牵绊我都不会去心上，有什么危险在我面前也不会去慌乱，这岁月难尽把我追捕也当作游戏一场。什么时间都爱开心，小鹿都会飞翔，就算会晒得沾泥稀了，永远不会沮丧，在岁月间去拥有家人大笑的力量。虽然我只是羊，喜羊羊美羊羊懒羊羊沸羊羊慢羊羊软绵绵哼开了灰开了嘟哒哒嘟哒哒嘟嘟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